各位交易员，大家好。本周美股反弹显得有气无力，截至周五收盘，标普指数连5700点都未能触及。市场仍然担忧4月2日即将全面实施的对等关税。不过，最近似乎有一些政策口风的转变。起初，贝森特曾表示至少加征15%的对等关税，但现在又改口称，如果贸易对手降低对美国的关税，可以避免4月份的对等关税实施。从商务部长表态来看，许多国家的关税政策还没有完全研究清楚，这可能会在未来短期内给市场带来喘息和反弹的机会。此外，从 CTA 来看 ，CTA 的抛售已经接近尾声。如果后续 CTA 恢复买入，美股可能迎来一波正向资金流入。从跨国资本流动的角度来看，美元本周有所反弹，而德国国债收益率并没有进一步上冲，而是在 2.8% 左右进行整理，可能带来一波前期获利资金平仓的短期修复。德国上议院通过政府改革及5000亿欧元的基金，这引发了一波 sell the news 反应。此前疯涨的欧洲军工股迎来了一波回调。目前来看，最确定的受益股仍然是莱茵金属，虽然估值较前期大幅提升，但考虑年化 30% 的增长后，在回调后仍然可以考虑。尽管欧洲短期内炒作增发新债的热潮有所降温，但根据全球基金经理的调查，美国例外论已经达到顶峰并开始退潮，尤其是欧洲的基金经理对德国的经济刺激政策以及欧洲国防支出的态度非常积极。新的范式已经形成，这股力量将推动资本向更广泛的范围布局，而不再仅仅集中涌入美国。国际资本的大幅流入曾是过去2年推动美股上涨的重要因素之一。从国债来看，外国投资者如果以本币柔资，通过卖出本国国债并买入10年期美国国债，加上外汇对冲所获得的实际收益开始下降，美国国债目前的吸引力正在减弱。主要原因有2点：一是美德和美日的利差缩小，二是美债收益率曲线再次出现牛平现象。此外，我们观察到3个月期美债收益率与10年期美债收益率再次倒挂。这次倒挂发生在美联储降息的通道中，与此前在加息通道中发生倒挂的意义完全不同。这实际上预示着市场对经济衰退的担忧正在加剧。根据历史统计，美国国债收益率曲线倒挂领先经济实际衰退4到6个季度。然而，这次引发经济衰退的主要因素来自外部，包括川普的关税政策。川普 2.0 改革实际上是将贸易赤字和财政赤字的双赤字转变为双收缩，因此这次经济衰退可能比历史统计预测的速度更快，大概率就在未来1到2个月，我们就会看到经济数据的大幅走坏。在本期影片的后半部分，我们将对此进行详细分析。各位交易员不要忘了点赞、关注和转发。本周美联储保持利率不变，符合市场预期，但放缓了量化紧缩的速度。这再次体现出美联储目前处于两难的境地，既担心提前降低利率会强化市场对经济衰退的担忧，又显然无法在衰退的预期当中选择紧缩。因此，最终鲍威尔在市场流动性并不短缺的情况下，选择放慢 QT 的步伐。从 TGA 账户在财政预算上限通过后，后期需要回补的情况，以及美国银行的储备金水平来看，流动性并不紧张。因此，在当前阶段缩减 QT 并没有太大的必要。市场对此解读为短期的利好，但这并不能被视为真正的利好，反而是一种预防性的措施，表明美联储已经预计到未来美国经济开始恶化。从美联储公布的经济展望中，已经明显可以看到失业率即将上升， PCE 和核心 PC 也将大幅上升。另外 GDP 被大幅下修，这显然已经承认未来是要走通胀的逻辑。因此鲍威尔此次放缓 QT 的速度，就是为了应对未来即将出现的糟糕经济数据，提前做出了一定的缓冲。在美联储利率决议后，我们看到2025年底降息3次的概率反而上升，也可以作为经济即将变差的一个证据。我们预计美联储今年降息的次数可能要超过3次，但10年期美债的收益率并不一定能回到4以下。为什么？欧盟和加拿大可能正在逐步减少对美国合计 10.8万亿美元的投资。在无风险利率定价方面，考虑到美国更高赤字的风险，以及受关税影响的国家可能将其购买的资产从美国国债转向国内资产。例如，对于使用3个月外汇对冲的欧元投资者来说，购买10年期美国国债的持有成本相当的严苛，年化利率为-59个基点。此外，一些基于欧元的投资者可能会决定从结构上改变其资产配置，从美国资产转向欧洲资产。
作为应对美国政府发起的持续投扣的长期战略的一部分，截止24年底，33%的可流通长期美国国债由外国人持有，而20%的美国总股本由美国以外的投资者持有。欧盟持有约8.1万亿美国的资产。我们认为这些投资者不会立即抛售美国国债，但随着时间的推移，逻辑上他们可能会希望减少对美国的风险投资敞口，更多的关注内部投资。此外，还有一个坏消息来自美国内部。美国财政部数据显示，2025财年前5个月，预算赤字达到创纪录的1.15万亿美元，超过新冠疫情期间的1.05万亿美元的前期纪录。作为 Trump 就任后首个完整执政月，2月单月赤字为3070亿美元，同比增长4%。本财年政府债务利息支出已经达4780亿美元，同比增长10%。超过国防支出的3800亿美元，社会保障支出同比增长8%至6630亿美元。截至目前，斗鸡并未在削减赤字上形成太多的影响，因此，在居高不下的财政压力加上外国投资者的资金撤出，将改变长期美国国债的供需关系，导致长期利率下行非常困难。本周，马斯克也表示，美国民众需要为未来经济的阵痛做好准备。虽然目前关税对市场的第一波冲击已经逐渐趋于平缓，但斗鸡大幅裁员和缩减财政、驱逐非法移民和收紧移民政策两大方面对经济的真实影响，即将在未来的经济数据中得到显现。根据高盛的预测，这些因素可能对未来的美国经济产生高于预期的负面影响。美国的移民政策在2025年前2个月明显收紧，这导致人道主义移民和其他移民，即未获得签证或绿卡的移民，折年人数从140万降至20万。移民政策的收紧对已经身在美国的移民公认有着更为复杂的影响。美国非农就业报告家庭调查中的个人层面数据显示，近期移民的劳动力参与率基本保持不变，失业率略有下降。2月份的移民整体求职率小幅回升，但这可能是一种假象。2025年前2个月参加家庭调查的移民数量小幅下降，这表明正在开展的移民打击行动可能让一些移民工人不敢响应政府的调查。倘若这些不敢响应调查的移民工人也害怕去上班，那么其失业情况就不会被纳入官方统计数据中。由于移民数据下降的速度快于预期，我们预计2025年美国净移民人数为50万人，此前的预计为75万人。综合其他因素来看，意味着到2025年底，美国非农就业增长增减平衡点应该会从3月份的每月13万人降至8万人。与疫情前每年约100万人的净移民人数相比，调整后的净移民人数预测将对潜在 GDP 增速产生0.1个百分点的更大拖累，此前预计为0.05个百分点。一些研究表明，去除非法移民对美国本土的居民就业反而会产生负面影响。这些研究结论听上去非常的反直觉，但是我们如果从微观层面来看，逻辑就是非法移民如果离开，那么通过正规劳动力市场就无法补足相关的人手，导致与之相关的部分生产服务业务就没有办法开展，例如很多商店就没有廉价的非法移民，只能结业，包括农业和建筑业等需要大量廉价非法移民的产业。美国约有1000万工人依赖联邦政府提供的工作或合同。斗鸡决策的不可预测性已经在这些依赖政府的工人中引发不安。如果导致工人增加预防性储蓄，对总需求的影响可能远远超过通常的假设。另外，美国标普500指数企业的生产率提升仍然非常有限，通胀调整后的人均收入同比仅增长1%。尽管市场预期2026年生产率将有所提高，但目前尚未体现。企业可能会采取先裁员的措施来应对这一局面。由于未来2个月美股面临经济增长放缓、失业率上升、企业投资意愿下降、外国投资者资金净流出，10年期美债收益率压不下去，内部开源节流速度赶不上利息支出的局面，我们大概率将看到坏数据对美国股市带来的第二波冲击。各位交易员参与美股反弹需要谨慎，但美国以外的现金奶牛股可以在调整后考虑增加仓位。如果您觉得本期视频对您的投资有所启发和帮助，别忘了点赞、关注和转发。如果您有特别关注的问题，欢迎在评论区留言。祝各位交易员好运！